今天呢一早起来就发现变凉了，因为呢受到了东北风影响，北部地区是明显转凉，不过周末呢天气就会回稳，但是南部像恒春半岛了受到了彩虹台风的外围水汽影响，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。至于23号的彩云台风下午也形成了，目前对台湾还没有影响。22号台风彩虹在2号凌晨形成，而在2号下午，今年第23号台风彩云也成为青台，朝日本方向前进。我目前距离台湾还有大概还有4500公里这么远，所以短期之内对台湾的影响看起来是比较小的。一开始的话，它会先往西方去移动。那预估可能再过个2-3天就有机会朝北，然后往日本方向去移动。虽然短时间内不会影响台湾，但气象局表示秋季太平洋高压不稳定，因此会不会侵台下星期一是关键。而另一个侵台彩虹朝南海前进，不会直接影响台湾，但台东恒春半岛地区受到外围云系带来的水汽影响，会有局部短暂阵雨。而在西南部、东南部地区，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台东沿海受到青苔彩虹影响，会有2米高的长浪出现，提醒民众这周末尽量避免从事海上活动。随着东北风减弱，在尤其是北部跟东北部，可能感受上又会比较明显的回暖。在明天的高温预估，全台各地大概都是30度以上。尤其是在北部地区的高温有机会来到33、34度。北部地区下起毛毛雨，受到东北风影响，北台湾气温明显转凉，但到了3号又会放晴回暖。周末民众可以趁好天气出门散散心。UNDP 蔡总作为台北报道。